这个是素的臭豆腐吧？来看一下，它有一块大大的臭豆腐，来大大的臭豆腐。那附这些当归东西，哎，然后这是它的面线，素食面线哦，里面有根，都是素的，这么大块哦，这臭豆腐哦，那个刚夹一下要断掉哦。哦，这上面有那个密密麻麻洞，而这洞很会吸汤汁。我刚刚吃的时候一咬，哇，里面的汤汁整个喷出来，哦，确实有一种很神秘的臭味，而且那个臭是让你引发食欲的。哦，再喝它的汤看看，啊，这是清炖的汤头，哦，臭臭的豆腐，哦，清清的汤，哦，整个融合的非常好，哦。口口喷汁哦！我办了鸡茸之后，很多朋友说太好了，你有的吃了。可是我心里有个疑问啊，为什么是鸡茸美食？难道你把其他县市当成收割的吗？所以我就决心好好研究，到底所谓的鸡茸美食有多厉害。然后进来之后，我观察一下豆皮哦，当归豆皮啊，哦，很香滑哎。中二的感觉。现在全台湾的饮食有些问题，一致化。你到南部夜市或者北部夜市，都可以吃到热狗啊、大肠包小肠啊、鹅啊、煎啊、木瓜牛奶这些品相非常雷同的东西，你就会有一种怎么从南到北都是一样的感觉。哦，这面线糊糊的哦，煮的糊糊的，试试看。哦，这面线有水准，糊掉烂掉。你用吸进去，滑进去喉咙就好。那么汤头浓浓的，你吃起来的感觉就是滑来滑去，顺顺顺。另一个就是半成品化，很多店它其实都是跟工程交货，它只负责加温弄熟，所以有时候你想换换口味，改别间吃，味道还是一模一样。哦，再来这弹弹的，哦，臭臭的啊。哦，这喷汁的感觉真的很惊人哦。最后的问题就是连锁化，麦当劳、肯德基、八方云集诸如此类连锁的店，因为他们经营方式非常成功，排挤了旗下小店，所以你从南到北怎么吃，咦，又都是一样的东西，吃的人就有意见了。因为我每天中午都思考我要吃什么，走出去又发现这一家也这样，那一家也这样子。久而久之就会产生一种我不知道今天要吃什么的错觉，而这个时候某些店还保持着古法，做一些没有效率传统方式的味道时，你就会感到非常新鲜，哇，跟我平常吃的东西不一样哎。而我这样鸡茸站逛个几天，他的这些老店还守得很好，所以你的选择更多，因此产生鸡茸美食的感觉。我的结论就是了啊，来吃一下这大块根，有些人觉得躺平族没有用，你们就是一群不努力混吃等死的。可是套用鸡茸美食定律，当大家都努力大家都进步的时候，你就是在原地踏步。然后他们一致化、雷同化、相似化，女生就觉得好烦哦，怎么全台湾的男生都是这副德性。这时候你出现了，哇，这个男生都没在努力，一脸宅样，看起来好新鲜哦。到时候就是躺平族的天下了。为我们的美好未来干杯啊！